触摸着砖墙与木门上的痕迹，我依稀能感受到岁月积淀留给他的古朴韵味，却再难看到他曾经的样子。这里是传说中干将莫邪铸造雌雄宝剑的地方，剑刃中隐含着豪迈的英雄气概。这里是一众文人雅士泼墨挥毫吟诗作赋的地方，竹影泉声到枕边，月果花影到窗前。这里是有人说有生之年一定要去一次的地方。这里是莫干山，四大避暑圣地之一。在这里，躺在房间也能看星星，美味的田螺唾手可得，清凉的细雨随时能驱散夏日的骄阳。我猜是想你的风也吹到了莫干山。相行记，让我们一起前往仙坛，感受莫干山的一百种夏天。